刚刚鸡在打呼噜，你有听到吗？这是晚上我又去看看鸡。为什么又去看看呢？因为新给他们做了这个棍儿，看看他们睡得怎么样。经过观察呢，我是确定他们非常喜欢这些棍儿，所以我又给他们做了一个比较长的，大鸡小鸡两边就连到一起了。如果你也需要自己做鸡窝，建议你给他们搭一些棍儿，我觉得这个非常好，他们又喜欢又好清洁。那这个方法很简单，不多说了，你一看就明白了。小鸡那边的棍儿没有什么变化，还是跟以前一样，唯一不同的是大鸡那边的棍儿也搭过来了，也就是说大鸡这边的棍儿稍微有点变动，所以等会儿太阳落山的时候，我要来看看他们是怎么上这个棍儿。等我过来的时候，小鸡就已经上棍儿了，大鸡还在犹豫。我猜他们已经看到我安装的这个棍儿了，只是还在犹豫要不要上。带黄色脚环的这个率先上去了，这是前不久收养的2只鸡里的一只，其他的都还在犹豫。我很耐心地等了他们好半天，所有的小鸡都上到棍儿上去休息了。大鸡呢，目前一共是6只，3只主动上棍儿，有3只没上，2只钻到下蛋的窝里，1只钻到架子底下的盆沿上。我把那3只没在棍儿上的就给它抱上去了。抱上去之后，他们就在那儿待着了，也没有下来。可能天已经晚了吧，他们就不想动了。接下来这些天太阳落山的时候，我会过来检查，有没有睡到棍儿上的，我会一一把他们抱上去。这样几次之后，他就应该会习惯了，可以主动自己上棍儿。我希望是这样。